到底什么是三冠王呢？顾名思义，就是拿下三个冠军。对职业足球队来说，三冠王是至高无上的荣誉，也是所有球员毕生追求的梦想。不过，足球比赛的种类很多，也很复杂。除了国内联赛之外，还有国内杯赛、洲际杯赛、国际杯赛等赛事。而实力越强的球队，所能参加的赛事也越多。 那三冠王到底是指哪三个冠军呢？其实，三冠王就是一支球队在同一个赛季内拿下三项主要大赛的冠军，包括国内顶级联赛、国内杯赛以及洲际杯赛，能够一口气拿下这三个赛事的冠军，该球队就可以被冠上三冠王的封号。而世界足坛最著名的三冠王是欧洲三冠王 （European Triple），又被称为 The Triple。 那么要拿下三冠王到底有多困难呢？从一九六五年欧洲冠军足球联赛成立到现在，历史中仅有八支球队曾经拿过三冠王，其中西甲的巴塞罗那与德甲的拜仁慕尼黑分别拿下两次。不过在两千年之后出现六次三冠王，某种程度上也代表着豪门统治的时代已经来临。另一个有趣的问题是，为什么三冠王的三冠是指？ 国内联赛、国内杯赛和洲际杯赛呢？一般来说，每个赛季国内联赛的赛程大概为期九个月，约有三十八场比赛，采用积分制。而赛季结束后，积分最高的球队可以夺冠。所以，联赛冠军代表球队的稳定性，必须在一整年中都保持不错的状态。如果状态不稳的球队是很难拿下联赛冠军的。而杯赛不同于联赛。 通常是主客场回合的淘汰赛，因为实力比较弱的球队有机会通过无止境的跑动，或是出其不意的战术踢赢豪门球队。再加上淘汰赛容错率很低，只要一场没踢好就可能会直接出局。因此，杯赛更多是考验球队的临场调度和应变能力。国内杯赛和洲际杯赛的差别在于参赛球队不同。 国内杯赛是同一个国家不同级别联赛的球队都能参与，而洲际杯赛则是各国顶尖俱乐部互相较劲的竞技场。要能在一年内拿下这三座冠军，不仅考验球队实力、板凳深度、稳定性、爆发力以及应变能力，都是成为三冠王不可或缺的要素。现在就让我们来回顾一下欧洲历史上的三冠王。 一九六六六七赛季，乔克斯坦执教的苏格兰凯尔特人足球俱乐部单赛季打进一百九十六球，胜率达到百分之七十七点六，先后夺得苏格兰足球超级联赛冠军和苏格兰足总杯冠军。随后又在欧洲冠军俱乐部杯决赛中以二比一战胜国际米兰，成为欧洲足坛首支三冠王球队。由于这年决赛在葡萄牙首都里斯本举行，因此他们又被称为“里斯本雄狮”。在此之后。 凯尔特人还赢得了格拉斯哥杯和苏格兰联赛杯，更是被誉为五冠王。值得一提的是，他们是至今唯一一支整队都采用当地球员夺冠的球队，全部的球员都在他们的主场凯尔特人公园球场方圆三十英里以内出生，也是一个很特别的记录。一九七一七二赛季的阿贾克斯，阿贾克斯被誉为世界第一的球星加工厂和青训俱乐部，为足坛培养了无数的超级巨星。 像是曾经三夺金球奖的传奇球员，又被称为巴萨教父的约翰克鲁伊夫，同样三次拿到金球奖的范巴斯滕，以及伊布拉希莫维奇和苏亚雷斯。一九七一七二赛季，拥有约翰克鲁伊夫的荷兰阿贾克斯足球俱乐部单赛季胜率高达百分之八十五点七。在主教练里努斯·米歇尔斯的率领下，阿贾克斯在荷甲联赛中以领先第二名三十一个积分的优势夺得联赛冠军。 随后，在一九七二年五月十一日，阿贾克斯又以三比二战胜海牙，夺得了荷兰杯冠军。而在五月三十一日举行的欧洲冠军俱乐部杯决赛中，约翰克鲁伊夫梅开二度，帮助阿贾克斯以二比零战胜国际米兰，夺得冠军，加冕三冠王。而该场决赛也被视作全攻全守足球战胜意大利的练世防守。一九八七八八赛季的埃因霍温，同样来自荷兰的埃因霍温俱乐部。 与刚刚提到的阿贾克斯和费耶诺德并称为荷兰足球三强。埃因霍温是荷兰飞利浦电子公司，在一九一三年为了纪念荷兰从法国独立的一百周年而成立的球队。这里也是球星的摇篮，像巴西球星外星人罗纳尔多和独狼罗马里奥，荷兰球星范尼斯特鲁伊和小飞侠罗本都曾在这里效力。一九八七八八赛季。 埃因霍温在希丁克的执教下，先是以九个联赛的积分优势夺得荷甲冠军，之后通过加时赛以三比二战胜罗达 JC 夺得荷兰杯冠军。而在欧洲冠军俱乐部杯中，埃因霍温在最后进入四分之一决赛后，没有在九十分钟内取得一场比赛的胜利，先后以客场进球的优势淘汰了波尔多和皇家马德里，之后在决赛中通过点球大战战胜本菲卡，加冕赛季三冠王。 一九九八九九赛季的曼联，曼联是英格兰甚至是欧洲最成功的足球俱乐部之一。九八到九九赛季的曼联，由弗格森一手栽培和提拔的九二班球员作为基底，再加上安迪·克尔和斯塔姆，让曼联迎来黄金时代。一九九八九九赛季，弗格森率领曼联在英超联赛最后一轮战胜托特纳姆热刺，以一个联赛积分的优势力压阿森纳，夺得英超联赛冠军。 而在英格兰足总杯中，曼联在半决赛对阵阿森纳时被罚下一人，随后阿森纳获得一粒点球，但阿森纳前锋博格坎普将球罚失。双方在进入加时赛后，曼联边锋吉格斯长途奔袭打进一球，帮助曼联以二比一战胜阿森纳晋级决赛。在随后的英格兰足总杯决赛中，曼联以二比零战胜纽卡斯尔联，夺得赛季第二项冠军。一九九九年五月二十六日。 在曼联对阵拜仁慕尼黑的欧洲冠军联赛决赛中，拜仁慕尼黑在上半场第六分钟凭借巴斯勒的任意球取得领先，而这一优势保持到了全场比赛伤停补时阶段。但曼联在下半场替补登场的谢林汉姆和索尔斯克亚在比赛结束前三分钟各进一球，帮助曼联完成逆转，以二比一战胜拜仁慕尼黑，夺得冠军，加冕赛季三冠王。 与此同时，曼联也是欧洲五大联赛中首支夺得三冠王的足球俱乐部。二零零八年夏天，里杰卡尔德离任，瓜迪奥拉接任成为巴塞罗那的主教练，以梅西为球队核心，再加上三中场哈维、伊涅斯塔、布斯克茨，后防线的普约尔和皮克，以及门将巴尔德斯，打造出一支以自家青训系统为核心的球队，并贯彻传控打法。 二零零八年九月赛季，巴塞罗那在西甲联赛中以九个联赛积分的优势力压皇家马德里夺得西甲联赛冠军，之后又在西班牙国王杯中以四比零战胜毕尔巴鄂竞技夺得冠军。而在欧洲冠军联赛决赛中，巴塞罗那以二比零战胜卫冕冠军曼联，加冕赛季三冠王。除此之外，巴塞罗那还先后夺得西班牙超级杯、欧洲超级杯，是俱杯的冠军。 获得了史无前例的六冠王称号，这也标志着巴萨梦三王朝的诞生。二零零九至一零赛季的国际米兰，二零零九至一零赛季，在巴塞罗那风靡全球的隔年，国际米兰也赢得三冠王，连续两年都诞生三冠王，在欧洲足坛漫长的历史中还是第一次。国际米兰是意大利国内唯一一支从来没有被降级到次级联赛的球队。 二零零九至一零赛季，在狂人穆里尼奥率领下，国际米兰在意甲联赛最后一轮战胜对手后，利压罗马夺得联赛冠军。而在之后的意大利杯决赛中，国际米兰以一比零战胜罗马，夺得了该赛季的第二项冠军。在欧洲冠军联赛中，国际米兰在半决赛首回合以三比一战胜巴塞罗那，而在次回合比赛中，国际米兰在上半场第二十八分钟遭遇争议判罚，莫塔被罚下。 但国际米兰最终守住了0比1的比分，以两回合3比2的总比分晋级决赛。在决赛中，凭借米利托的梅开二度，国际米兰以2比0战胜拜仁慕尼黑，最终赢得一座含金量极高的欧冠冠军，成为意大利首支加冕赛季三冠王的足球俱乐部。巧合的是，国米阵中的喀麦隆名将埃托奥，在前一赛季就已经和巴塞罗那一起拿过三冠王。 本赛季转会到国米后，又再次带回三冠，成为至今唯一连续两年都拿到三冠王的球员。二零一二至一三赛季的拜仁慕尼黑，来自德国的豪门俱乐部拜仁慕尼黑，当然不会缺席三冠王的殿堂，只是出现的时间比较晚一点而已。二零一一至一二赛季，拜仁请回曾经两度执教球队的海因克斯出任主教练。 并从沙尔克零四签下德国国门诺伊尔，重返拜仁的首个赛季，海因克斯成绩已经足够亮眼，只不过都与奖杯擦肩而过，德甲、德国杯以及欧冠全部都是亚军，成为非常尴尬的三亚王。二零一二至一三赛季，海因克斯率领的拜仁慕尼黑展现势不可挡的态势，刷新德甲各项数据，在德甲联赛中以创纪录的九十一个联赛积分。 提前六轮夺得德甲联赛冠军，在德国杯决赛中，拜仁慕尼黑以三比二战胜斯图加特夺得冠军。在欧洲冠军联赛中，半决赛两回合七比零战胜巴塞罗那晋级决赛。此次决赛也是赛事历史上首次出现两支德甲俱乐部。最终，拜仁慕尼黑以二比一战胜多特蒙德夺得欧洲冠军联赛冠军，加冕三冠王。 再加上之后拿到了欧洲超级杯和世俱杯，整个赛季五座冠军奖杯，是当时世界上最风光的球队。队内球星里贝里和罗本创造了拜仁两翼齐飞的进攻风格，快速推进、变相过人、出其不意的变速，再加上惊人的爆发力，总是让对手防不胜防。两个边路都有着强大的破坏力，让媒体对这对组合冠以“罗贝里”的称呼。二零一四至一五赛季的巴塞罗那。 二零一四至一五赛季，巴塞罗那任命恩里克出任球队主教练，并从利物浦签下苏亚雷斯，与队内的梅西、内马尔组成 MSN 组合。本赛季的巴塞罗那可谓低开高走，在西甲联赛中一度落后皇家马德里较大差距，但巴塞罗那后来居上，最终在赛季结束后以两个联赛积分的优势力压皇家马德里夺得西甲冠军。在西班牙国王杯决赛中， 巴塞罗那以3比1战胜毕尔巴鄂竞技，夺得冠军。而在欧洲冠军联赛中，巴塞罗那先后战胜英超冠军曼城、法甲冠军巴黎圣日耳曼和德甲冠军拜仁慕尼黑，最终决赛中以3比1战胜意甲冠军尤文图斯，加冕赛季三冠王。与此同时，巴塞罗那成为了欧洲足坛首支两度加冕三冠王的足球俱乐部。 如果算上小组赛战胜的荷甲冠军阿贾克斯和塞浦路斯冠军希腊人竞技，巴塞罗那一共战胜了六个国家的联赛冠军，堪称史上含金量最高的欧冠冠军。之后，巴塞罗那又拿下欧洲超级杯和世俱杯。当年的 MSN 组合展现出强大的进攻火力，整个赛季一共攻入惊人的一百二十二球，三人的完美配合绝对是近些年最经典的一段回忆。 二零一九至二零赛季的拜仁慕尼黑，二零一九至二零赛季拜仁慕尼黑并非一帆风顺，在阵容磨合不如预期的情况下，一度在德甲掉到第七名的位置。在赛季中期就经历了换帅风波，在科瓦奇下课后，助理教练弗里克成为了主教练。临危受命的弗里克为球队带来的效果并不是立竿见影的，球队经历了一段更低的低谷，德甲前十四轮比赛。 球队七胜三平四负积二十四分，落后榜首的门兴七分，踢出了二十五年以来的最差开局。但是弗里克重新启用表现低迷的托马斯·穆勒，帮他找回状态，并借此释放莱万多夫斯基和格纳布里的进攻火力，球队状态逐渐回稳。第十五轮开始，球队在二十场联赛比赛中获得十九胜一平，成功逆转夺得德甲联赛冠军。而在随后进行的德国杯决赛中， 拜仁慕尼黑以四比二战胜勒沃库森夺得冠军。在欧洲冠军联赛中，拜仁慕尼黑在小组赛两回合十比三狂屠热刺，十六强用七比一血洗切尔西，八强淘汰赛中以八比二战胜巴塞罗那晋级半决赛。在决赛中，拜仁慕尼黑以一比零战胜巴黎圣日耳曼，以破纪录的十一战全胜的战绩，加冕赛季三冠王，以各项赛事二十一连胜结束这一赛季。 除此之外，拜仁慕尼黑还先后夺得德国超级杯、欧洲超级杯，是俱杯的冠军，成为继巴塞罗那之后的第二支六冠王球队。二零二二至二三赛季的曼城，二零二至二三赛季，瓜迪奥拉治下的曼城引进了哈兰德、阿坎吉、阿尔瓦雷斯等强援，并在赛季初势如破竹，但在赛季中期，由于阵容磨合和世界杯的因素，导致球队状态不佳。 在世界杯前夕一度落后榜首阿森纳五分，而世界杯后更是遭遇了财务造假指控。好在曼城及时调整了过来，在联赛中双杀阿森纳，掌握争冠主动权。赛季末更是豪取十二连胜，并提前一轮夺得英超联赛冠军，实现三连冠。足总杯决赛，曼城二比一战胜曼联夺得冠军。而在欧洲冠军联赛中，淘汰赛曼城分别以四比一。 五比一的比分横扫拜仁和皇马，并最终在决赛中一比零战胜国米，队史首次夺得欧冠冠军，加冕三冠王。曼城也成为了曼联之后第二个加冕三冠王的英超球队，而瓜迪奥拉也成为了首个夺得两次三冠王的主教练。而曼彻斯特也成为第一个同时拥有两家三冠王俱乐部的城市。时至今日，一共只有十三名球员。 拿到过两次三冠王，是个非常了不起的成就。直到目前为止，欧洲足坛史上共有八支球队十次达成三冠王的成就，其中巴塞罗那和拜仁慕尼黑更是两度加冕。不论哪支球队，都是当时足坛无可争议的第一把交椅，甚至足以载入史册。不知道大家心目中的三冠王是哪一支球队呢？